北农果菜市场跟华南市场确诊人数增加，引发各地担心。彰化县这里有11大批发市场，当中像是云林跟西湖果菜市场都是非常重要的交易市场，每天货运南来北往的好多人在这里进出，就怕疫情入侵。除了每天消毒帮水果包保鲜膜，县府现在也替市场争取疫苗，让11座批发市场2000多人今天开始就可以打疫苗。好几十篮的新鲜水果全都包上保鲜膜，小心翼翼，是因为北农淮南市场确诊人数增加，批发市场接触的人多，摊商也很怕染疫。县府为了保护摊商防堵病毒，争取到疫苗，批发市场的摊商和员工可以打疫苗了。期待很久了，怎么做？然后对啊，终于打完之后，大家都会比较安心一点。对啊，就是在起停的待住，想办法在哪运送到桃园转运。那转运根据那个司机，最近我们都要求他一定要筛检证明。就是阴性筛检证明才能进场，那司机慢慢也会安排试打。彰化县共有11大批发市场，7个果菜市场，1个肉品市场，2个鱼市场，1个花卉市场，共2160人已经造册完成。第一批5号下午，肉品市场人员摊商就能打疫苗。批发市场人流多，传统菜市场客人也不少，摊商希望县府也能争取打疫苗。嘛是爱煮啊，阿拉讲，系啊，啊无人这么多，有遐吗？啊，拢爱煮啊，咱卖害人，人卖害咱呐。疫苗数量有限，大家都想打疫苗。一瓶莫德纳疫苗容量8cc， 打一剂一个人要0.5cc。中央规定开瓶至少打14剂。这位护理师很厉害，抽完第14剂再抽下一剂时，瓶子里的剂量已经剩不多。他紧盯瓶子，上上下下一边转动一边抽疫苗，最后成功抽完第15剂。把它换成是1cc 的空针。原来一般抽疫苗的针筒是3cc， 容易抽到空气影响剂量，改用1cc 针筒抽就能抽得更精准更省，让一瓶莫德纳可以打到15个人，更多人受惠。华视新闻徐茂兰、谢宪忠、谢忠义、彰化报道。高雄连续好几天都没有疫情，所以开始陆陆续续呢都会有人出门。不过大多数的民众还是担心有个万一，所以是尽量待在家里面。这就导致了市场跟夜市摊商苦等不到客人上门。我们的记者实际来到了建兴市场，发现这里就只有零零星星购买的民众。摊商就说，过去一天大概可以有上万元的业绩，现在只剩千元，差这么多，到底要怎么活？带来听听摊商的心声。每天可以做到4000-5000块，现在大概只剩1-2千块。摊商脸上充满无奈，拼命摇头叹气。差足济哦，差对半角地哦，无啥爱做。你看我今仔过来做就冰冻，为要摆拢无余啊嘞。准备满摊的炸物，但等了好久才有一位客人上门。卖几百？生意掉了50%以上，摆摊地点还因为疫情少了许多。这个礼拜上有比较好一点点，回流差不多1-2成。就算近期人潮有回流现象，但和以往相比，超过10000多啊！现在我到目前卖不到1000啊。买气不佳，万元业绩砍半再砍半。尽管只有零星购买民众，但相关单位不敢大意。看一下就好了。入口处食联制凉、额温喷酒精，样样都没少。接触的范围越小越好。进到里头，看到熟食摊商遮罩没罩好，赶紧上前劝导。镜头来到知名瑞丰夜市。防疫措施做好做满，但走到空到不能再空，和鼎盛时期根本无法相比。因此有些摊商干脆不营业，有些是哭等客人上门。南部疫情看似趋缓，虽然有微解封现象，但大部分市民出门意愿不高。现在摊商只希望疫情能早日控制，为他们的生意带来一线生机。华视新闻林婉徐富杰、邱显雄高雄报道。想看更多优质影音，那就移动手指订阅华视，或是下载华视 App， 一起华视视选华视。